欢迎观看本期《人生如梦戏一场》。今天小编给大家介绍一条只要下雨就会变成血红色的河流。当地人流传说河底藏着一只毒蛇，只要遇到下雨天就会变得非常暴躁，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这条河的名字叫做赤水河，是长江上的一条小支流。在平常的时候，这条河和其他的河流没有什么区别，但是一旦下了雨之后，可怕的一幕便会出现，这条河流就会变成血红色的。看到这幅场景，不禁让人想起恐怖电影里面的场景。那条被鲜血染红的河流让人瘆得慌，而且在当地还流传着一个故事，说是在这条河流的最深处有毒蛇，而且在这条河流的两岸都是毒蛇。只要这里一下雨，河里的蛟龙情绪就会变得非常暴躁，这就会让人更加的好奇了，为什么只要一到下雨天，这条河流就会变成鲜红色的呢？很多的人不断的往这里调查，并且得到考证，这条河流的秘密被解开了。这是因为这个赤水河的西边有个红石野谷，并且在这个红石野谷里面有一个非常大的凹槽，这个凹槽里的鲜红色的砂岩就是让赤水河变成鲜红色的罪魁祸首。由于这里经常会下雨，这些红色砂岩变得非常的松软，所以每次一到下雨的时候就会冲走非常多的鲜红色的砂岩，而这些砂岩就会顺着水一直往下流。这就是这条赤水河为什么每次一到下雨的时候就会变成鲜红色的具体原因，而不是人们所传说的那个故事那样玄乎。每次只要一到下雨天，这条赤水河旁边就会站满了游客，大家都想来看看这条神奇的河流，感受一下大自然的神奇力量。你想不想去看一看这条神奇的河流呢？谢谢观看本期视频，我们下期再见了。